折叠屏手机很多家都有，但是能像荣耀 MagicV 这样在形态、性能和交互上都实现革命性突破的却真不多。荣耀 MagicV 在折叠状态下只有 14.3 毫米，无论是单手操作的体验还是屏幕显示比例都跟常规的直板旗舰机保持一致。曲面外屏加120赫兹高刷新率，让整个手机的精致感提升了一个档次。将手机缓缓展开，迎面而来的是一块 7.9 英寸的大屏。这块内屏不仅用上了磁控纳米光学膜，可以实现超低的屏幕反光率，而且全新 AF 防指纹涂层的加入也让屏幕在使用的时候更加的耐用和干净。在性能方面，荣耀 MagicV 搭载了新一代骁龙8处理器，游戏性能自然不用担心，3枚5000万像素的摄像头，不管你是拍别人还是拍自己都清晰锐利。除了有好硬件外，荣耀 MagicV 在交互体验上也下足了功夫。比如手机在折叠和展开的过程中，大小屏的内容可以无缝切换，比如当我们看新闻的时候，平行世界带来了更高效的阅读体验，再比如电脑上备受好评的多屏协同功能也来到了这台手机上。所以以前买折叠屏可能是一种尝鲜，而荣耀 MagicV 将实用性贯彻其中，你会买吗？